喜欢院子的人大多都会喜欢养鱼吧？转眼鱼池竣工已经快1年了。大家好，欢迎来到森三池的院子。这池锦鲤大多是去年12月份买入的，在过去的9个多月里，这些锦鲤从20公分已经长到了40多公分了。在初春的时候淘汰了一部分外形欠佳的老锦鲤，如今池中还剩9条。本打算今年这个时候再入几条红白，不过看它们生长如此迅速，也许到明年这个时候，这仅有7吨水的池子就会显得拥挤了。由于在买入时就没有太执着于锦鲤的血统，对于未来它们能否大型化，也是听天由命，顺其自然，完全是抱着一颗平常心在养鱼。这是因为锦鲤和兰花是不一样的，锦鲤相对于兰花